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润才。这一集的短短的节目里面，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些露营会用到的椅子。好，跟大家简单的介绍，用最快的方式。好，第一种就是你没有特别去买的话，OK，这种就是 E K R 的这种小凳子，其实在露营的时候也蛮好用，因为这个也很承受能力、承重能力也很好。在 E K R 这个大概一个卖二十五块。 但是它的缺点就是这个东西是不能够折叠起来的，所以会占一一定的空间。如果你的车不够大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不方便。但是它因为这个，它的质量是很好的，没问题，可以放很重的东西。好，这个是,是第一种。好，这是另外一种，就是专门设计给露营用的椅子，这种叫折叠椅。看一提起,起来，它就是这样扁扁的一个，非常的小巧。 然后很容易一打开来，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结构。这个是比较高的版本，所以有一高一矮。嗯，所以这个矮的呢，大概应该是三十 cm 的高度左右，这个应该是五十到六十 cm 左右。呃，请一下模特来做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坐上去是什么样子。来，OK，这个是一个九岁的模特儿，坐上去，哦，大概是这样。如果是高的这一个呢，我看一下。 嗯，大概就是这样。所以这个小凳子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非常的明显，因为它可以折在一起，所以收收纳的空间就很小。而且它其实也做的很结实，所以我觉得是用来放那些像二十里的、十里的这些水罐、露营要用的水罐就很方便，因为它很耐这个重量，很好。 然后价格方面，如果你在淘宝买的话，这个可能大概二十到二十到四十块左右的价钱一个，这个矮的可能二十左右，这个大概三四十左右。好，这个是第二款录音会用到的椅子。好，这个是第三款，价位也越来越高了。你看这一个椅子就是也是折叠椅，然后它有附带这一种袋子，你看就可以直接背在肩膀上面。 要拿的话就很方便。好，我们来打开来看一下，这种大概五十块左右的折叠椅又是怎么样的呢？所以把这个袋子丢掉的话，一打开马上就是一个帆布做成的跟铁架的这一种椅子。OK，先坐上去给大家看一下什么效果。嗯，这个椅子就非常的轻便简单。 而且这个高度也，嗯，它的坏处可能是高度不是很高，所以你头就靠不到。但是如果你做斜一点，很 relax 的话，嗯，勉强靠得到这一个。而且有这个扶手，而且有这个可以放一个一万七百的这个袋子，然后旁边也有一种这个袋，就可以放像电话啊这些小物品，很方便，而且它很轻。 而且方便收，一拿起来就已经收好了，重量也不重，大概两斤多，两公斤左右。嗯，来请一个小孩子模特来做看效果怎么样？OK，九岁的小朋友坐上去其实也蛮好的，看就可以靠得到头，所以可能只是背后稍微直了一点。不过其实呃普通用呃是蛮好的，这个性价比就蛮高的。嗯 其实如果你厉害早的话，在淘宝可能二十几块就可以买到一个了，二十几块到五十几块吧，这个价位大概是这样。好，好，现在跟大家介绍第四款椅子。好，所以价位也是跟着越来越高。OK，看这一个袋子，首先就有的品牌了，这是原始人品牌，是中国的品牌，其实是蛮好的。 这一个折叠椅又是怎么样的呢？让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也是非常简单，一打开就马上能坐了。你看，哇，它还附带了一个小枕头，然后这里也是有这个放水的这个罐，旁边也有一个这个袋子，可以放电话，也可以放书本。然后这张椅子最大的不同点是有这一个可以放脚的地方，坐上去的效果是怎么样呢？大家看一看。 嗯，哇，舒适程度比刚才那一张就好很多。呃，这张躺椅的价位大概是一百块左右，一百到一百五十块左右吧。嗯，那个舒服程度是非常好的，如果在海边的话就非常舒服。然后还有一个很大的卖点是什么呢？这种椅子还可以调节那个斜度哦，给大家示范一下。 OK，这个是第三档，总共有四档。三档的情况会怎么样呢？哎呀，啊，想象一下你在海边的话，哇，你看，有点像在泳池的那一种躺椅的感觉，嗯，而且这个包覆性是很好的，坐上去，整个人像被抱着一样，很舒服。还有这个枕头，所以闭上眼睛几乎就睡着了。<laughs> 好。 哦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，这一个放脚的其实是可以拆开的，然后这一个铁也可以拿掉，所以它也可以变成一个普通的这种椅子使用，在吃饭的时候啊，可能就可以把这个拆掉。哦，如果你想要 relax 的时候、c h l 的时候，就可以把这个放在上面，处<事>。种起来也是非常简单，你看这样子就种好了，而且还有这个盖子可以把它绑起来，就就不会很乱。OK。 好，最后一个就是越来越贵了，价钱，这一个就达到了大概四百块马币左右的价位，这个是有品牌的就是马来西亚都很喜欢的这个 Nature High 魔克的这个品牌。好，我们来打开来看一下这个四百块到底可以买到什么样的东西。首先看这个箱子就觉得哇，质量很不错哦。一拿出来哇，请看。 这个是这个椅子的袋子，哇！你看一分钱一分货，你看去露营的时候提着这个袋子，是不是像拿着一个 LV 背的感觉呢？好，我们来打哦，你看旁边有一个袋子，所以也可以用作背带。这里也有一个提的袋子。好，那我们来打开来看一下这个箱子里面有什么。 哇，其实还蛮复杂的，相对来说跟刚才那几个移植，这个就需要点时间来组装了。不过其实也是非常容易的，大概需要五分钟左右。先把四个脚装上去，然后这两个是另外两个。OK，这个是什么呢？ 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这个，其实这一个是一张摇摇椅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就把这两个 okay, 这个装上去，还没完成，还有两只这个小只这个铝杆，很容易你看，全部都有这个伸缩带。OK，看到我们。 好，首先怎么做呢？把这两只棍插进去后面这个管道里面。这里还有另外一只，所以整个组装过程可能在几分钟内就搞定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坐上去的效果。会是怎样呢？好好，我们来看一看。 哎呀，看这里，这有一个小枕头，嗯、手就可以放在这里。哇，想象你现在在海边，吹着海风，摇啊摇啊摇啊,摇啊，你看，真的很舒服。嗯、而且这,个、这一个这些支架都非常的结实，很厚的这个铝的材质，整个重量也不会很重。而且这一些材料被拿出，都是非常的厚实的。 就是这样子的效果，而且这个小孩子一定很喜欢。我们请一个模特来试试做 <laughs> 好不好？来，哦，又是这位九岁的小朋友，说上去是什么感觉？哇，你看，如果在海边，如果是有 baby 的还朋友们好不好？还可以把这个当做摇篮，小孩子摇一摇，可能就睡着了。怎么样？好做吗？嗯，手放在这里。哦、嗯。 这就是最后一款，价格也最贵，大概四百左右的椅子。嗯，好，好，哦，忽然间又有一位小朋友要试坐了。OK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六岁的小朋友坐上去的效果又是怎么样呢？对，退后一点，退后一点。啊、哦，你可以看得出，哇，这个是很稳的一个结构。哎呦，三秒不到，这个小朋友已经睡着了。OK，好，你先下来。 嗯，现在让大家再仔细的看一看这一张椅子，看还有这个挪客的这个标签，旁边这边还有一个袋子可以放电话啊，这样子，所以这里还是有点啊厚度的，有点海绵在里面，所以整个看起来是非常的有型有款，也蛮舒服的。嗯，再看一下就是刚才的那个原始人的躺椅。 这个其实性价比就非常高，大概一百块左右就可以有一个很舒适的这一个坐的一个效果，又可以把脚放上来，嗯，这个是它最大的好处。嗯，这个摇摇椅是能摇，但是脚的话就没有一个可以放脚的地方。OK，这一个五十块、二十五块到五十块左右的是最基本的椅子。 可能吃饭啊，或者是随便用的话都没太大问题，但是舒适度可能就略略差一点。嗯，像刚才介绍的这两个的话，就比较适合用来放水啊，或者是很轻便提来提去，想坐哪里就坐哪里的情况，就用这一个。这个到二十到大概二十到四十块马币左右。还有这一个就是一 k 的这一种小凳子。 是二十五块马币，所以二十五，二十五到二十到四十，然后五十二十五到五十左右，这个是一百块左右到四百块左右。OK，这一系列的椅子都可以很好的在这个露营的这个场景使用。好，今天一个非常简单、很简短的介绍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对这些， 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联络我，可能可以帮忙购买。好，我今天非常简短的露营小白介绍，就到一个段落。好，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呃订阅、点赞、分享、留言。好，拜拜。